天，大模糊写字一定有速度哈，如果没速度的话，看起来就会觉得比较迟滞，没有神采。大模糊日书10000字嘛，绝对不会写太慢的。天，地，方切，他做写字啊，干净利落，所以写它不熟练的话，某种程度还蛮困难的。其实就是行书了。写过他的行书再来写他，应该写这种楷书应该比较容易啊。和这种锋利的起笔一定要想办法保留。好，间距遇到这种笔画多的，除了间距以外，还是间距、间隔距离嘛，结构一定要做好。但是他的行书的动作还是要保留，好，不要看到笔画很复杂就开始乱写，还是要点耐心呐、仔细观察。前面的起笔的印带角度、行书的动作都要保留好。P 的第一笔就轻的，刚才的和第一笔是重的，这一笔它轻的，那这样两个字排在一起就不会觉得有雷同感啊，就是一个比较重，一个比较轻。好，注意前面的笔尖，它的笔应该是很锋利的，非常的好。他可能不太用旧笔写字啊，因为我看他的笔几乎每个的笔尖都是锋芒毕露。这个一定是好的笔，新的笔，好笔写久了也会钝，所以他笔应该要尽量保持那种锋利的笔在写字。历史上倒没有人特地讲他换过几次笔哦，不过他是日书10000字，那10000字的笔其实一天大概就磨损一支了，所以他如果要做个笔种，应该是没有问题，因为消耗的笔实在太多了。运，横花细，向内折，逆风回来，圆劲，上宽下窄。注意这笔尖行书的动作都要保留哦，让人家觉得说你是写的是行楷哦，行书，但是是楷书的外形啊，写的好窄好可爱哦。啊，这个有没有拿起来不一定，有时候直接这样绕过去的，它不一定要把笔拿起，这里弧度还蛮大的，那还拉的蛮长的。逆一下，撇的比较短，这流畅的动作，行楷的动作，弧度拉尖的动作，带上来，从这边扭转，有一个侧身弧度，到这里尖的甩出去，红书，这个红啊应该3点，不过他写2点，当然我们就写2点啊。古代很多字啊，大家写的都有点不太一样，只要大书法家写过，我们都接受啊。小书法家自己乱编的，我们就不理他。大书法家写过都算。好，那这里面因为横花很多，所以你必须要把它写得很靠近，就这笔穿出去。这是古代铁写字啊，字帖容易出现的样子啊。这边都会顶一下，让它产生一个角。那这边的行书动作，不要忘记红。书这种带上去这种行书的动作要做出来，撇有点刮动的痕迹。旁边的区写的比较扁，所以这样子上面的空隙都会让它扁。那下面因为2个口，所以它要写的比较方，让它比较窄，中间的空隙都不大。这个直接弯过来停一下，折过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
书